原标题：清朝灭亡后，当初欠列强的大量赔款还了吗？来源：历史开讲。那1901年八国联军侵华，清政府战败，最终签订了辛丑条约。1912年清帝退位后，依然由后续的政府继续赔偿，其中第六款规定赔偿各国官廷银 4.5 亿两，年息四分，分39年还清，本息合计9,228,238,150两，以关税、常关税和盐税做抵押，通商口岸的常关也归海关管理，各国的分配税以俄国最多，俄国 28.97%， 德国 20.02%， 法国 15.75%，英国 11.25%， 日本 7.73%， 美国 7.32%， 意大利 5.91%， 比利时 1.89%， 其余都不足 1%。 清朝灭亡后，因为国家的贫重，继任的北洋政府和国民政府一直在赔偿庚子赔款。美国1908年美国政府声明，庚子赔款的一半作为美国损失收价，另一半资助中国赴美留学生。1917年同意中国推迟5年赔款。1925年美国全部退还庚子赔款。英国1917年一战时期，英法等国为了争取中国的支持，同意中国缓付5年。1925年英国宣布所有赔款用作向英国选派留学生的教育费用，但是一直没有实施。1931年退还了一部分赔款，直到1943中英新约庚子赔款结束。德国1917年一战时期，因为英法的原因，中国对德国宣战，随即停付庚子赔款。1919年的凡尔赛条约中，德国书面形式正式宣布放弃庚子赔款。德国1917年爆发十月革命，随后新生的苏维埃政权为了断绝沙俄政府的粮饷，并且寻求北洋政府承认苏维埃政权，于是在1920年宣布放弃庚子赔款，并且通知了北洋政府不要继续给沙俄赔款。当年7月1日起，德国庚子赔款结束。奥匈帝国1917年一战时期，因为奥匈帝国和德国结盟，所以停止了奥匈帝国的庚子赔款。一战结束后，奥地利和匈牙利分别于1919年和1920年宣布放弃庚子赔款。法国1917年因为一战缓付5年，之后一直赔付，直到1947年才停止了庚子赔款的赔偿。意大利1917年至1922年停付5年，之后一直到1934年才停止了庚子赔款。比利时、西班牙、荷兰、葡萄牙、瑞典、挪威都是赔偿到了1939年二战全面爆发。最后说说日本，日本可以说是这几个国家里面最无耻的国家了，诸多国家都宣布退还庚子赔款，日本看着国际舆论对自己不利，于是宣布庚子赔款用来支持中国文化事业的发展，但事实是一点也没有给中国的文化事业，全部用于了日本军事的发展。更可恨的是1931年日本入侵中国东北和1937年全面侵华后，庚子赔款仍然继续，直到1939年才停止了赔款。庚子赔款共计赔偿了 6.64 亿两，扣除退回的赔款，共计赔偿了 5.76 亿两白银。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